Hello，同学们，大家好。今天呢，我正在录我的这个新年妆的视频。然后，因为我上次化了一个妆，我说我眼线找到一些小技巧，然后很多妹子呢就要求我做一个视频。所以今天呢，就趁我在化妆的这个中间的这段呢，我就正好来教一下大家我最近发现的一些小技巧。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就请继续看下去吧。现在看着我现在整个很奇怪哈，因为我唇膏什么都还没画，然后就是眼妆就画到一半，然后就正好教一下大家这个眼线的技巧。其实真的很简单，本来我是一个眼线苦手，但是呢，就是从我知道这个小技巧以后呢，我觉得我就是眼线还是蛮有进步的。有几个要点我先给大家说一下，就是我现在已经不用eye pencil 就是眼线笔来画内眼线了，因为我发现不管我用什么眼线笔，我的眼线都会花掉，就是它不是油的问题，我的眼皮上本身是没有油，这个不是一个问题，问题是我的就是 waterline， 就是他们一直说的内眼线的位置非常容易的出水。那你有那个眼线就出水以后，它就经常就印到底下的这个下面的眼睛的地方，就会变成熊猫眼。再加上呢，就是真的我看有一个妹子原来在板上有说过，就说画这个地方真的是对眼睛真的不好，就是你的那个 waterline， 我知道画了以后真的是非常的感觉妆容非常的完整，而且眼睛有无形的放大效果，但是真的对我来说就不 work， 我宁可不画这个，我也不愿意就是两三个小时以后就看见就底下就黑黑的一片。所以有的时候并不是你的睫毛膏在晕，你知道吗，是你的眼线在晕，你画那个在那个 waterline 上面的眼线在晕。所以任何的眼线笔我已经试了很多很多种眼线笔了，没有任何可以在我的这个 waterline 上 stay。 所以今天我想教给大家的就不是内眼线的画法，而是一个外眼线的画法。好，有妹子就在问了，就说为什么每次画眼线以后就觉得眼睛就脏脏的，就整个眼妆就脏掉了。实际上是这样的，妹子们，我们亚洲人多数很多都是这个 hooded eye， 就是这个眼睛是本身是有一点肿的，就是上面这层眼皮盖下来是很容易盖到眼，你看就是眼睛的这个位置。跟着很多欧美的这个 YouTuber 是画那个眼线，如果把眼线画得很粗的话，就会把你的眼睛双眼皮本身已经盖下来的这一个部分给它遮掉，所以说是这样是在我们的眼型上是绝对不 work 的。所以我们需要做的是，你必须画一根极细极细极细的眼线，然后只是加深眼神，而不是就是一条粗粗的猫眼眼线。我们多数人的亚洲人都 handle 不了那种猫眼眼线的。那既然要画极细的眼线呢，那极细的眼线笔就是一个非常非常高的要求了。就是说今天我给大家做示范的是这个 Physician Formula 2-in-1 的这个眼线液笔，也是我一直特别特别喜欢的。因为它的笔头真的很细，它是虽然是毛刷笔头很细，然后出水非常非常的流畅，然后我今天用的这个颜色是棕色。我觉得这个颜色我们平常亚洲人画 daily makeup 的话用这个颜色又很合适，你不用非要就是每次都用黑色的眼线笔来画，而且棕色也比较好掌控下眼线的画法，一会儿我也会教给大家。画眼线的时候注意，画上眼线的时候一定是这样，头是这样往上的，然后你的眼睛是往下看的，你要把这一块给它露出来，大家知道吗，就是把这一块完全的整个给它露出来，你才好画上眼线的。好，那你这样子把头举起来以后呢，然后大家看好，这个就是我准备教给大家的小技巧。你这样弄起来以后，我喜欢从中段下手。你从中段下手以后呢，你就注意把笔这样横着拿，你用它横截面的这一块儿，这样子点上去。啊，大家看一下我的示范就明白了。大家看见我怎么画的了吗？我不是用这个笔尖这样子画的，对不对？我是这样横着这样子按上一下，按上一下，按上一下。这个起到一个很好的作用是什么呢？因为它和这个横截面也比较大，但是它实际上笔又是非常细的，所以在给你一个极细的眼线的同时，你非常好掌握这个形状，你跟着眼睛的轮廓这样按一下，按一下，按一下的上去就 OK 了。那你这样子其实就是一条非常非常非常细的眼线，
贴近睫毛的根部非常非常细的眼线，这个时候你要拉到眼尾了，眼尾呢我们希望就是稍微上挑一点点，但是又不是特别夸张的这种小猫眼尾呢，你怎么弄呢？你还是先这样用这个笔的前三分之一处轻轻的夹在这个地方，好，然后顺着往上挑一下一点点就 OK 了。先把这个勾勾画出来，大家看见没，先把这个勾勾画出来，画出来以后你再从尾部的这个地方勾勾尾部的地方连回去，这样子就 OK 了，要多长多短这个就按照你当天妆容的喜好，你也可以完全就停在这里，完全不用勾上去的这一步，如果你想勾上去的话呢再把它勾上去。大家现在看一下两只眼睛的对比，上了眼线和没有上眼线的绝对是上了眼线的，这边虽然是极细的一个眼线但是绝对有神的多，对吧？好，然后还没有完呢，很多人都说这个下眼线哈不能用眼线液笔上，我发现一个很好的方法，你千万不要这样子用眼线液笔画整个一条，千万千万不要这样画好吗？你怎么画呢？你这样，你画假的下睫毛，你把这个笔尖竖起来，轻轻的轻轻的在下的这个睫毛里画很短很短，一笔一笔的画一点点，只画在眼尾的三分之一的地方啊，它主要是为了加深一点点阴影的轮廓。看见没，和上眼线有连，一会儿你刷了下睫毛以后整个它就完全看不出来你是用眼线液画的，还以为是你的那个睫毛如此之的浓密，懂我意思吗？所以现在大家看一下两只眼睛的区别，就哪怕我只是画了一根极细的眼线，但实际上这边的眼睛的放大效果也比这边好多了，对不对？好，现在我会把这一边也给它完成。好了，同学们，这样就是两边眼睛的眼线都已经画好了。大家有没有觉得其实是蛮简单的？我再给大家复习一下，我们需要几个重点哈。就是第一个呢，就是说用极细极细的眼线液笔画，不要用眼线笔，因为眼线笔它很粗，真的不好掌握它的粗细度。这是第一点。第二点，不要画 waterline。如果特别是你容易晕成熊猫眼的情况，不要画 waterline， 就直接跟着你的睫毛根部贴着画就 OK 了。第三点就是我教给大家的手法的技巧，一定用那个眼线笔很前面的那个一点一点一点顺着眼睛的轮廓这样子走下去，不要用那个笔的尖这样子戳着眼睛画，那样是画不好的，而且就是说你会感觉那个笔头非常的不顺，你这样子贴着先把那根线描出来以后，最后再用笔头来勾那个眼尾的地方就 OK 了，大家懂吗？就是一定要用很前面的这个方法。第四一点呢，就是画下的假睫毛，就是用这个一定最好大家是用这个棕色的眼线笔来做，还要不然就黑色的容易不太好掌握，用棕色的眼线笔轻轻的眼线液笔轻轻的在这个下睫毛的一点一点后三分之一处画一点点那种假的一根一根的小假睫毛，然后你刷上睫毛以后呢就看出来非常非常的自然了。好了，希望今天的 video 呢解答了大家的问题和疑惑，这个就是我的一点个人的非常不成熟的小 tips。 如果你喜欢这个 video 呢，别忘了给我点个赞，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呢，也希望你能订阅我的频道，如果还有什么疑问的话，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我会给大家回复的。好，那 until next time， 大家 have a good week， bye。新的一年里，在鸡年里一切顺顺利利，万事如意，身体健康，祝你爱的人和爱你的人这